一个老板开的，味道都不一样。之前老板跟我说的，我知道的。我吃的是特别辣那个，对，魔鬼辣选哪个？就选那个黑色包装的，黑色包装就是魔鬼辣。李安，你是替我回复这个口红颜色是吧？西兰花用水焯一下吗？最好焯一下吧。对，焯一下。你看啊，我之前就在淮南上学的，贼爱。你像你点个外卖，加点你看 W 说的，是的，每个地方水质不一样，对，所以说它味道就做的不一样。对，淮南牛肉汤是安徽淮南的，是贴的。中某药味后面就没吃到过。啊，你在店里吃的，那不一样。反正我们没吃到过。你想你在店里面吃，一碗素的最起码应该得